全创作才子颜值出道四年，终于等到机会公蛋。27日，他首次站上台北小巨蛋举办《钢铁情人》大型演唱会，以苦练多时的歌舞剧震撼开场。而为了回馈一路力挺的歌迷，他更无惧位高恐惧症，豁出去搭上直径4公尺的飞天钢琴，腾空高歌，令台下歌迷惊喜之余，也为他捏了一把汗。会上颜爵充分展现他改编歌曲的功力，特别选唱周华健经典歌曲《花心》，献给自小照顾他长大90岁高龄的爷爷。本是秀技，没想到竟然演砸了。我的心笑得泪痛，从不轻易让人懂。你的心忘了季节，从不轻易让人懂。瞧着忘词都能转移视线与粉丝互动，实在高明。由于之前新歌击败五月天被师兄呛声威胁踢馆，当晚颜爵特意请来三位钢铁好友助阵，精彩的八首连弹令人叹为观止，掀起演唱会的另一波高潮。